大家好，今天是2024年的2月13号，星期二啊。这个从去年年底到今年年初啊，都跟你说，去年虽然中国成为了中国去年是一跃而起嘛，其实2022年就已经超过了啊。但是2022年那个时候呢，日本它还有那二手车在卖啊。那去年的时候是把日本的所有的不管是新车、二手车全算进去，中国呢是一跃超越了所有的国家，成为了世界第一的汽车出口国啊。到去年年底的和今年年初呢，不断的有这个美国媒体还有西方媒体就跟你说啊，说完了，中国这个汽车电动车发展也就到这儿了，后面肯定会出现瓶颈，后面呢不会，它以前基本上都是每年乘以1.7、1.8的速度在这个在增长。他说2024年是不可能的了啊。那现在看起来呢，恐怕是不好说。日经亚洲呢，最近呢出了一个这个新闻，说了几句大实话啊。日经亚洲评论2月12号呢发文啊，说中国电动汽车啊，将今年将在欧洲掀起呢更大的波澜啊，可能突破了汽车运输的这个瓶颈啊。怎么回事啊？说二月啊，装了这个5449辆电动车的比亚迪出海舰队啊，首条滚装船将停靠荷兰和德国港口啊。那么远洋运力的缺乏，此前呢一直是中国汽车呢出口海外市场这个份额增长的最大的障碍之一。但是今年呢，这一障碍会被突破，为什么呢？因为呢，这个日经亚洲认为啊，就是说今年整个的市场环境会发生巨大变化，今年可能是一个中国这个汽车出口呢爆炸增长的之年。但是这个就不好说了，去年年底年说还说今年涨不了了，今年又来了。他说这个对欧洲来说呢，可能是具有这个纪念意义的象征意义的一年，是关键性的一年，是一个转折点的一年啊。他说相较于中国啊不断成长的汽车出口，中国汽车的这个运输能力啊只占世界总量的3%。说这个运输瓶颈阻碍了中国车企的发展，中国主要电动车制造商啊多是呢新兴企业，所以他们呢不像丰田那种老牌企业呢拥有呢足够的这种专用的租船，因此呢中企需要在航线上为车辆呢争取呢装载空间，填补有限的呢运输船的这个车位啊。那这项需求呢推动了去年2023年汽车运输船的平均租金达到创纪录的11.5万美元呢每天，是2019年的7倍，都是因为中国汽车要出口。但是你这么搞完之后呢，你最后导致你挣了半天钱都是这个运输公司挣的，你把钱都给运输公司了，对不对？所以呢，比亚迪计划在2年内获得8艘呢7000这个能装7000辆车的这个滚装船，形成自己呢独家的出海舰队。上汽集团订购的大型汽车运输船呢，也在今年1月呢驶往了这个欧洲啊。上汽集团也出现了，所以今后3年内呢，会有呢这7600辆、7800辆、9000辆都能。这么多这种规格的啊，一共呢14艘远洋运输船将陆续加入上汽安吉物流远洋船队，积极支持呢中国自主品牌加速呢跨海出洋啊。那德国汽车行业分析师呢马蒂亚斯·施米特预计啊，2024年中国汽车的增长将打破其至今为止最大的障碍之一，就是运力的这个缺乏，所以市场环境也将发生了巨大变化。所以今年到底是我们只能到年底看了，现在才刚这个年初吧，1、2月份啊，我们到年底的时候，我们看看今年这个中国这个汽车这个出口到底是一个什么样子的，到底是像他们说的，就是说呢不可能再增长那么快了，还是今年来一个爆发性的增长啊？但不管怎么着呢，他说呢，欧洲汽车业呀已经感受到了中国的这种影响力啊。说中国北汽集团和吉利集团现在是奔驰公司戴姆勒的第一大和第二大股东，持有股份加起来将近20%。沃尔沃呢已经成为了吉利旗下的一个子的品牌。所以他有个问题是什么呢？就是说中国现在造了车呢到欧洲去卖，他有时呢不光打自己的牌子，他在欧洲买一些牌子，买了一些牌子用欧洲的牌子去卖，你知道吗？但是车呢是用中国造的。是这么个意思，他这么搞啊。他说中国企业呢现在也是欧洲电动车供应链的关键环节，中企占了全球汽车电池市场的60%的市场。日经亚洲称呢，他说这种局面使欧洲的这些呢政治家、这些政策制定者们呢陷入两难。就说呢，你说制裁吧，他呢制裁的话，现在欧盟对华电动车呢发起的不是反补贴调查吗？但另外一方面呢，欧盟也要实现了推广电动车的这目标，降低价格也十分关键。还有一点呢，就是说呢，这个打断骨头连着筋，现在欧洲车企跟中国企业是交织在一起，这么互相都有问题，所以他如果对中国的这个车下手太狠了的话呢，也会影响到呢欧洲的这个车企，所以现在就是说两难。但是呢，我觉得日经呢和这个英特拉斯克呢，他们都在操作这个事儿，主要目的是让什么嘛？都是呢向这个西方的欧美的这个政策制定者或者政治家们在这个施压，希望他们要管一管，就觉得呢现在管还来得及，如果现在不管的话。很多的这些全世界的汽车企业都会被中国汽车企业卷死的，卷不过。现在目前实际上就是这样，就是说，如果啊西方的政府和政治家不出手的话，那么陆陆续续的西方所有的汽车企业都得死掉，全部都死掉，没有几个能存活下来，连这个什么也不行，那个特斯拉也不行，伊隆马斯也已经看到这个苗头了。
因为马斯克以前是不服，以前因为马斯克根本不拿比亚迪当回事的，但比亚迪在去年第四季度超越了特斯拉。那么现在如果没有政治干涉，没有政治力量的干涉的话，那么特斯拉跟比亚迪之间的差距只会越来越大。所以这就是，这反正就是看看吧，看看这帮政治家们能怎么办，只能使用政治手段了，商业手段已经不可竞争了，没有办法。越拉差距越大。当然现在美国、欧洲、日本，欧洲还好，欧洲它比较讲这个，就是讲这种，就是说环境污染吧，它为了保护环境，它还没有呢对电动车太减速。但是美国和日本现在非常明显的在讲电动车呢在降温在减速，就不希望中国发展太快了。你知道吗？但是呢，这个呢，只能说是一种手段，其他的还得必须要有一些呢，就是强硬手段，要不然的话，我们看看，我们看到什么时候吧。如果今年中国电动车再乘以了个 1.7 或 1.8 的话，那么他们就坐不住了啊，这个速度是没办法。如果每年按照 1.7、1.8 倍的速度去增长，就每年乘以 1.7 或 1.8， 那没有几年，全世界的车都是中国的，就没别人活路了，你知道吗？所以呢，我觉得中国的这些车企要做好一定的心理准备。你们这么的投入力量，然后呢去扩大产能，然后又买了这么多运输船向外运，万一明天或者后天或者下个月，美国和欧洲的政府一起联名，就说中国这些汽车都是间谍车，这些车里面都有很多摄像头，会窃取美国和欧洲的这些什么我这间谍情报，然后可能会把这些数据都发到北京去，就像美国商务部长雷蒙多说的这样子，那么我们以此作为理由，就是说呢，我们禁止你这些间谍呢进入美国、欧洲市场。那你怎么办？你订了这么多船，你扩大这么多产能，最后他完全不让你进了之后，哇，那你这个就砸手里啊。然后你关键是你这样的话，你雇的人怎么办？你的那个很多都是这个贷款在修的船，贷款修的这些东西，所以我们不知道这个政治因素呢，必须要考虑。当然有人说这都是因为中国战狼导致的。如果现在不战狼，好好说行吗？好好说行吗？你大哥，你挣人家钱，你快把人家企业都挤黄了，你态度再好他有什么用呢？你懂意思吗？对吧？如果是他挣你钱，对不对？就是说你来买他的车，你态度不好他忍了，现在是你卖车给他，这不是一个态度的问题，你知道吗？你态度再好，我都让你把我的这个什么这个戴姆勒、宝马，我的什么这个福特、通用都给我挤黄了吗？那不可能的，这不是一个态度能解决的，这不是你是战狼还是战猫的问题，你懂吗？现在是你现在要把别人都挤了死，你懂吗？所以这跟态度没有关系。好啊，那今天到这里吧，谢谢大家。